可复用。他说 Starship 就像一枚极度想爆炸的巨大能量包，发射时输出功率超过100吉瓦，相当于美国总电力的20%，还得在尽量不炸的前提下工作。1个小失误就能把整块测试场毁掉。他们已经在台架上炸掉2枚助推器，其中1枚直接把整个测试设施抹平了。在这种量级的能量下，不炸本身就是极难的事。Starship 有成千上万种炸法，却只有一种不炸的路，而他们的目标还要让它做到每天稳定飞，最好每小时1班。显然，如果经常炸，这种频率根本不可能实现。除了不炸，更棘手的是热防护。到目前为止，还没有任何人做出真正可复用的轨道级热防护系统。Starship 的热防护瓷砖多达4万块，它们既要顶住上升时的空气冲击不被震掉，又要在重返时不脱落，还不能让结构过热。他举了个类比，汽车的刹车片也是消耗品，但如果寿命足够长，我们就觉得 OK。这也是他们对热防护的期望，能用很多次，而不是每飞一趟就得大修一次。他们已经做到过几次让 Starship 软着陆在海面，但每次都会掉很多瓦，离那种加完燃料就再飞一趟的真正可复用还有不。请按下方链接观看完整视频，谢谢。